报纸上说，徐州车站的造反派头头被小平同志派部队给抓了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想，咱们这个时候别往枪口上撞。大家干什么？住手！你们这是要干什么？干什么呢？他们是上级派来的，你可以处理我，但绝不能动这些图纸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命根子。把他们都给我带走。当历史的罪人啊！别驼着个背，勾着个腰，显老，没精气神。我告诉你，什么是我们的精气神？什么是我们的精气神？背疼，就是这个国家的精气神。我真撑不住了，我。